把目光还是从美国啊再移回到中国。一方面呢，这个习近平终于在北戴河事件结束之后啊重新现身。在昨天围绕着这个习近平为什么不给习近平特写全拍远景啊，我们已经有过这个讨论，也有过一个大致可能的推测。那么其实大家如果想这个非常关注习近平，很想看习近平的面部特写，这个握手姿态、走路姿态、走路姿势的话，那在今天其实就能看到了。因为在今天这个刚刚拿下40块金牌的这个中国巴黎奥运会代表团，这些代表呢是来到北京，和习近平一起见了个面。那么根据公开的影像，你就可以看到这个习近平一一和这些奥运选手们握手，就有不少的这个特写。那这个如果大家对于这个特写还不满意的话呢，还有更多这个高清的图片，也可以一看这个习近平的最近的这个神态。另外一方面这个习近平的夫人彭丽媛也没闲着，也展开了这个夫人外交。彭丽媛呢是在8月19日和这个越南的这个越共主席的夫人呢展开了一个面对面的谈话，看了一场表演。但我比较关心的是那么虽然都是这个官方的媒体，但是越南官方的媒体和中国官方的媒体他们在分享图片的时候的这个色调存在着极大的差异。考虑到都是有着这个共产党的背景，考虑到都是有着这个官方的性质，同样的一个位置，同样的一个场合，所呈现出照片的色调会差距如此之大，这个是我没有太想清楚的。但是这个是细节上的问题，我们先放到一边不谈。谈的呢，先来看这个彭丽媛是不是要借助夫人外交为她的丈夫习近平呢去分担一些重量，分担一些负担。其实在过去北戴河事件中呢，关于习近平健康不佳以及中南海政变的谣言呢是一度是愈演愈烈。超过半个月没有未公开露面的习近平其实是借着8月19日公开会见苏林呢打破了种种的谣言。但是这个北京盛传的习近平不妙的风声仍然是存在，甚至还有一个所谓的北戴河八条共识，严厉批评习近平的核心权威。那么确实这个习近平是非常的疲劳的，所有的这个大小部门都需要他来指明方向。那么先来说一这个北戴河的八条共识到底传的是什么内容。那在北戴河暑假的时间结束的同时呢，网络上是传出了一份所谓的北戴河八条共识，严厉指责习近平过度强调核心权威带来了灾难性的影响，要求习近平做出深刻的检讨，不但要求中央决策不能由一个人说了算，更不得宣传个人崇拜，必须加强集体领导的制度要征询老同志和群众的意见。那么其他的内容还包括要求党中央不得干预国务院的行政工作，改变支持俄罗斯与中东恐怖主义的外交政策立场，尊重香港自治权并维护台海和平等等等等。但是不少观察人士就说了，这个所谓的北戴河八条共识的内容过于天真，从北戴河无会的实际情况来看，中南海内部会议并形成共识是极不可能。这样的一个北戴河八条呢真实性极低，那更像是一个网友炮制的一个不假的不能再假的一个传言。但是结合到这个彭丽媛的夫人外交确实看起来是彭丽媛有意在为这个习近平呢分担一部分的责任。那之前我们的华尔街论坛以及诸多的节目都有讨论过，彭丽媛在夫人外交这条路上其实是大有可为的。那么另外一方面我们可以肯定的是呢，那习近平集多项权力于一身必然会，或者是说这样的一个高强度的压力是可想而知的。但是他会不会说要不还是回归集体领导，或者是至少分出一部分的权力给我最信任的人比如说就是给彭丽媛，这样的一个趋势或者是这样的一个具体操作会不会发生啊？和平先生，我们现在看看这个场景呢，就很有这个东南亚或者是中国的传统也好，越南的传统也好，我到东南亚这些国家去感觉到他们这种色彩的鲜艳
啊，是一个很主要的一个颜色啊，所以从原来的丁夫人身上也可以看到这一点啊，所以呢，中国在接待他的时候的这个布景啊、表演啊，也是具有这样一种给人的感觉，就是亚洲文化吧啊，或者是东南亚这个文化吧，这个跟西方如果接待西方的丁夫人就不太一样。中国今天的女性的政治的地位非常之低啊，低的已经到了无法想象的这种地步啊。那么，但事实上呢，啊，这是中共的一个传统，这也是中国人的一个传统。在中国的历史上，其实是有几位非常优秀的啊、了不起的这种政客啊，或者是政治家啊，恰恰是女性啊流传了，对吧？我们近则有这个慈禧太后啊，远则有所谓的武则天，还有什么什么，对吧？其实到了这个近代的历史上啊，中共也是借助第一夫人呐 啊增加这个政治传统性啊，所谓的增进孙中山夫人，对吧？孙庆龄把她变成国母看待，实际上就是利用她的第一夫人的这种权威啊，这种所谓的对民间产生的这个辐射的作用。但是后来到了啊，这个刘少奇带着自己的夫人出访的时候呢，成为了一个罪状，成为了这个腐败，成全了啊这个资本家什么什么爱的这个批判。王文美呢啊是有一些风采啊，在那个时候作为刘少奇这样一个夫人呢，可以呢啊对外交上产生某一些柔性性的作用。因为对于民众来讲，他们也未必了解这些政治的啊复杂的东西，但他们看看第一夫人，哎，觉得看起来很爽啊，很舒服啊，很养眼啊，就很好了。其实即算是啊这个身体很糟糕的啊，那么江泽民的夫人在他陪同到美国访问的时候，对江泽民啊，对这个中国的形象也是有很大的帮助。因为当时的第一夫人啊，身体非常非常差。但是他为了支持啊这个自己的先生江泽民完成这个他最喜欢的期待的这个美国之行啊，他陪同来了。这个跟啊这个邓小平和其他人相比，还是呢就要好的很多啊。但是他谈不上在第一夫人上面扮演什么角色。到了胡锦涛时候啊，他的这个夫人呢是一个比较赖的人啊，比较厉害的人啊，但是呢他在外交上表现也是比较的不错，比较的优雅啊，出访的时候啊，作为这个胡锦涛的夫人啊是比较得体的。到了这个习近平时候就产生了一个非常大的变化，就是第一夫人外交啊就正式凸显成为中国外交的一个力量啊啊，无论是出访对吧，还是在中国国内啊接待啊各种人物啊，所以就开始出现各种各样的传说，对吧？说这个啊彭丽媛在军队里面啊已经各种将军啊都需要经过他的考评啊才成为这个将军，对吧？因为大家看到一个视频啊，他是什么考评委员会委员，其实那就是呢啊考评文艺人士的一个考评。在很多的机关很多的部门啊有这么一个职位啊，就是专业审定啊什么来的，其实他就是那么一个职务，将军升迁跟他没关系啊，文艺界人士的升迁或者是专业认定呢跟他有关系，这是我的理解啊，如果你认为不对你可以在留宁区里面留宁。第二个就是啊，早一段时间传说啊他是三人情会啊要成为政治局委员。那我在梁家河的节目华尔街论坛的节目问你一个问题，第一夫人既已经够有权力了，他难道还要成为一个政治局委员，把名字爬到后面去？第一夫人的名字就爬在所有的政治局常委之前呢，除了这个习近平，对不对？所以权力这个伸缩性非常之强啊。他也去参加那个政治局会议，每个月去讨论那些非常枯燥乏味的事情，对吧？还不如当这个第一夫人轻松，这是我的主观想象。后来果然三人请会没有成为政治局委员，我觉得另外一个是也不太可能了，因为你不开党代会，对吧？你不选举中央委员出来，你怎么会选成政治局委员呢？难道习近平把党章又全部修改，可以直接成一个普通党员或者党代表或者是什么人物，直接升为这个所谓的这个啊政治局，这根本没有这个必要嘛，对吧？但是呢，彭丽媛成不成为政治局啊，这还是相对次要的。
重要的是24个，哎，都是穿着黑西装，打着领带，就跟黑帮大哥一样的。如果有一半是女性，或者三分之一女性，那你这个柔性色彩就很明显就增加。你看那个民主党大会第一天，对吧？就是有几位这个女性演讲啊，完全不同的魅力，完全不同的这个气氛。你现在跟着党开这么一个会，就跟这他像黑帮了，全部是黑帮老大哥，是不是？我说不是一个两个的问题，那个是装门面，没什么价值，增加一个政治委没价值，三分之一，对吧？甚至应该一半，对吧？这就是现在这一次哈里斯啊，有可能会成为美国第一位女总统的原因之一，就是太多的女性被压抑了，太多的女性的才华被控制了，以至于他们只能在大学里面、研究系统里面表现他们的才华。你看这一次，对吧？这个所谓的这个这个美国的大学的这个抗议，大家才发现哈佛、康奈啊，这个 Yale、宾州大学，还有这个哥伦比亚大学校长全部是女性的，对不对？我如果你到美国的名校校园去走一走，你看看，哇，女性比男性都多了。男孩子可能都去跟小一样的都是玩游戏去了，女孩子都去读书去了，对不对？在美国，这个美国的政坛虽然没有出现过第一位这个女总统，但是拜登总统的内阁成员女性非常之多啊，包括这个最近受伤的雷蒙多，对吧？所以不财政部长，对不对？贸易代表啊，是吧？很多都是这个女性啊，不也说还有这个白宫发言人，那么这个中国太不像话啊！中国所谓的这个妇女解放半边天啊，它是虚假的一套，真实的一套政治局啊，二十一大或者是22大，能不能来个三分之一的女性，对吧？多多提拔之后。女性的尊严啊，就不像一些猥琐的男人一样的整天说啊日好提拔啊，这种猥琐的提拔说法呀，大大的侮辱了中国的这个女性。女性的干部里面有没有龌龊的呢？当然是有，但是你要说都是靠睡上去的，这个实在是太少。难道睡上去了就一定就没有能力吗？所以很多的这种性的歧视啊，在中国是非常普遍的存在。不仅是彭丽媛作为第一夫人，在中国外交上、政治上可以扮演角色，中国应该有更多的女性啊，成为这个政治家啊，成为这个领导人，而不是来排阵，而不是来现在这个样子一个都没有，太不像话，对吧？24个老爷们啊，在一起开会，每个月开会不无聊吗？多几个女性，多了解的女性和社会啊，使你们那等紧张的情绪应该会松弛一些。好，感谢何斌先生的补充啊。那其实呢，就我们自己的这个观察来看呢，这个第一夫人彭丽媛她的这个夫人外交啊，在过去一段时间呢，也是在现在的这个中国外交部部长王毅的前后打点之后呢，才是逐渐成型的。但具体到中国的这个政治层面中的女性力量啊，那可能得等啊，比如说，这个一些这个现在是中层的干部，四五十岁的干部，会在各地方历练多年之后啊，那可能这个中国政治中的女性力量才有望逐渐突破啊，比如说四分之一、三分之一，这个可能现在呢，我们是暂时看不到的。那节目到这里呢，其实我们今天讨论的几个话题呢，都已经和大家分享完毕了依然是要感谢这个各位对我们的打赏，感谢各位的支持。那感谢麦团，感谢云水，感谢 Donner Friend， 感谢艺人感谢各位的打赏，我才有机会未来去把玩一下这个黑神话悟空感谢各位的支持在接下来还有华尔街联报和大家梳理这个最重要的信息以及大家最感兴趣的话题。那不只是黑神话悟空，我们也关注到在过去一段时间呢，这个美国大选或者是这个习近平的一二三四五都是大家非常热衷于讨论的话题，所以不要错过稍后的华尔街联报。那么明天华尔街论坛会继续回归和大家聊聊最火热的话题，我们不见不散。